嗨，大家好，然后我们今天是在海岸城，我跟我小伙伴，然后他叫碎碎，然后我们今天要吃的是杭州的喷骨鸡，然后已经下班了，然后你要不要打个招呼？嗨，大家好。然后我们今天会在海岸城待一天，然后就是行程的话，就是吃一个午饭，然后下午唱 K， 然后晚饭应该不出意外也是在这里吃。你干嘛躲到后面？他要显脸小。然后我就站起来。然后我们现在在店里面，然后是会吃一个韩国的料理，然后下午会唱 K， 然后晚上应该也吃，下午茶应该也会吃，然后坐标是在深圳的海岸城。방에 쌓여가고 빗속 밤에 입어 편하게 이젠 너는 나 나는 너로 구분 짓고 올라 wanna do 라고 말해 편하게 너의 옆자리를 상상할 거고 그곳에는 내가 있게 될 거야 그리고 너에 대해 장담한 건데 뭐든 할 수 있을 거라고 믿게 될 거야 觉得我手还是抖。哎，小燕子，
刚吃一个韩国料理，在那边的。嗯、哦，好的好的，好的好的好的那我不要去吃。那就是啊，我看韩国人你最好下午能够去吃比较。好吧，